女士，康桥夫人去世之前立下遗嘱，她在英国给您留了一座庄园养老。小乔，你还是走在了我的前面。夫人一辈子未婚未孕，您与她相识30年，是朋友也是家人。您只要签字，就可以继承庄园。我这辈子还没出过国。您放心，庄园里的保姆都是华侨，您不用担心语言问题。且夫人给您配备了国际最顶尖的医疗团队，还有最好的营养师负责您的日常饮食。吃穿住行都已解决，您还在犹豫，是担心国内的家人吗？我已经没有家人了。今年我50岁，和大多数女人一样，为家里的柴米油盐操心了大半辈子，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像个保姆照顾着丈夫、孩子。这今天出去钓鱼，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而今天，我的丈夫把得了老年痴呆的初恋带回了家。万堂，她是沈柔。沈柔忘记了一切，却没有忘记顾怀安。她的记忆停留在了20岁和顾怀安最相爱的时刻。沈柔老伴去年去世了，儿子也在国外，这养老院啊，没你照顾的惊喜。哎，你这就甜甜的这个，你怎么回事啊？柔有糖尿病，不能吃甜的，你不知道啊？我不知道他有糖尿病啊。顾怀安是我下半辈子最后的依靠，这个家我一定要抢过来。柔柔，你怎么呛着了？来，我们不吃了啊！来，茄子脏，没事。柔柔裙子脏了，你快去洗了。柔柔，嫁给我好吗？柔柔，我们错过了30年，但只要你还在，那一切就不算晚。我愿意。结婚30年，没有等到的戒指，原来是我的老公想送给别的女人。顾怀安和我结婚时并不富裕，他的彩礼只有1台缝纫机。而一只金戒指，却是我这辈子可望不可求的奢侈品。怀安，以后我们也会有的吧？那种东西中看不中用，等咱们以后有了钱再说吧。后来我们的日子也慢慢好了起来，儿子出息成了医生，而我们也芳华已逝。怀安，听说最近黄金保值。你都多大年纪了，你还玩年轻人这一套啊？也不害臊。
我一直以为顾淮安这辈子只是不懂浪漫，我们就算没有见证婚姻的金戒指，也能和那年金殿见到的老人一样，没有很多钱，却有很多很多的爱。但这一刻，我仿佛看到了20岁的顾淮安和20岁的沈荣，也看到了我错付的一生。我就像很多男人最遗憾的选择题，娶了最合适的，但不是最爱的。只是这件事儿，我50岁才知道，好像太晚了。叶女士，您可以认真考虑之后再做决定。待夫人临终前有一句话托我告诉你，她希望你能去看看这个世界，往后余生好好的爱自己。好爱自己。如果你能够继承庄园，签证3天之内就能办好。50岁好像也没有那么晚。我愿意。反正最爱吃我做的蛋糕了。你是傻！外面人，这是我买回来做的蛋糕，不准了！这里是我家，你没有权利这么做。你不准动我的蛋糕！叶晚棠，叶晚棠，你要干什么？你打我！柔柔，柔柔，磕哪儿了吗？哪儿疼？我脚疼。叶晚棠，就这么容不下他？是不是要等这个虾烧了你才满意？那也是当时你没看好的，不然家里能乱成这样吗？我是不是做错事了呀？我只是想给你做蛋糕。没事，柔柔，来，起来，来。柔柔没错，柔柔做的蛋糕呀，最好吃了啊！这个新来的保姆脾气怎么这么大呀？他还打我。我是你保姆啊！果然，你说话呀！这里是我的家，这明明是我和华安的家。柔柔有老年痴呆，你就不能让着点她？赶紧把地上收拾了，别让柔柔再滑倒。柔柔，我跟你去洗澡去啊！什么？你要带他去洗澡？你说你能别跟一个病人计较吗？都多大岁数了，还吃这种陈年老醋？来，柔柔。此刻这满地的垃圾，就像我和顾淮安30年的婚姻，一片狼藉。柔柔，你50岁了，皮肤保养的还这么好。淮安，你也湿了，要不进来洗洗吧？你进来干什么？我来洗手。正好，你把柔柔内裤洗了。你早都跟他洗了，你怎么不连内裤也一起洗了？叶晚棠，你给我和儿子洗了30年内裤了，还差这一条吗？我太了解你了，你呀就是懒。都怪你，这点热气全被你放出去了，还不把门关好，柔柔感冒怎么办？
婚。这是这人50岁了，居然还没绝情。你洗条内裤还没洗完，磨磨唧唧的。哦，对了，泡杯红糖水去，柔柔来例假了。哎，这内裤我洗不了。岳远堂，你闹什么呀？顾淮安，我伺候你了30年，我每天都听你的，你凭什么每天都对我指手画脚？凭我是一家之主。凭什么你是一家之主，我就是免费的保姆？淮安，我自己洗内裤。柔柔，没事儿，不用你洗啊。来，给我。叶晚堂，你闹什么闹啊？我不了解你吗？你就是懒。我怎么就懒了？我每天从早忙到晚，我怎么就懒了？顾淮安，你给我说清楚！哎，你给我说清楚！你等着柔柔看电视，你给我起开！这一刻，我终于看透了婚姻的本质。他们的快乐是建立在我的血肉之上，我不想忍了。哎，你去哪里啊？我照顾不好他，我去儿子家住2天。哎，妈，你突然要走，你让我爸一个人在家怎么能行啊？谁给他洗衣服做饭啊？他有手有脚，离了我怎么就不能活了？妈，你这次来呢，要多待几日，我下个月就生产了，到时候还得你帮忙照顾呢。你让我妈来干什么呀？我都给你请了3个菲佣了，还不够。再说了，我妈她什么都不懂，来了也是添乱，还不如让我妈在家里好好照顾照顾我爸。哎，妈，我不让你来也是为了你好。等孩子满月了，我跟小田就出国移民，让孩子在襁褓里提前适应一下国外的育儿方式。妈知道了。沈怡的事儿我听我爸说了，你们老2口这一辈子大风大浪都过来了，老夫老妻的有什么话就说不开呢？正好明天是你们30周年结婚纪念日，我医院不忙，提前回来给你们庆祝一下。结婚纪念日已经不重要了。妈，这女人这辈子能有几个30年？这纪念日咱必须过，周末我和阿姨一起给你庆祝庆祝。吃蛋糕了。爸怎么还没到啊？我去吧。我们来晚了。爸，来，慢点，柔柔。我把他一个人放在家呀，我实在是不放心。他呀，今天翻到这件婚纱，偏要穿出门。妈，沈怡是我的病人，她得了老年痴呆之后，容易出现失忆、妄想、情绪过激等症状。你让着点她。顾烨，你少说2句，妈还有高血压呢。顾淮安，当年我为了买这件婚纱，我在缝纫机上熬坏了眼睛，这衣服上的每一针每一线都是我拼命攒出来的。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？淮安，今天不是我们的结婚纪念日吗？
我的婚纱。让我却很爱你，就该学会放弃，让自己卑微到你就是我妻子了。如果在婚礼当天我就知道，等我老了，我老公会让别的女人穿上我的婚纱，那一天我一定不会嫁人。我珍藏了一辈子的婚纱，原来是我一辈子的笑话。一件婚纱而已。文堂，我知道，他病了，我不会和一个病人计较的。今天是个好日子，大家先吃饭吧。这菜都凉了，我去热一下。对呀，今天是个好日子，我去买点酒庆祝庆祝。妈，我去帮你。你起来干什么呀？妈一个人在厨房就够了。我有话要跟我爸说，你给我看好沈怡。爸，我跟你一起去。爸，今天做的太过火了。怎么，还怕把你妈气走了？你妈这辈子当了一辈子家庭主妇，没钱又没本事，离开了我们，能去哪儿啊？也对，妈还能去哪儿呢？叶女士，你的签证已办好，随时可以出发。好，你来接我吧，我现在就可以出发。沈怡，你在这儿乖乖等着，我去拿个打火机，马上回来。我才是这个家的女主人。沈怡，那个不能吃。别抢我的糖，是我的糖。小天，你姐妹子的糖。小天，你没事吧？柔柔，柔柔，柔柔，你怎么了？你别吓我！快，柔柔，柔柔，妈，你怎么给沈阿姨吃你的处方药？我是她的主治医生，如果她在家里出了意外，我是要被问责的。不是我，是他自己吃的。是陈柔阿姨她把妈的药当糖吃的。那你还没看好柔柔，对柔柔能出事吧？顾海安，是他重要，还是小健肚子里的孩子重要？柔柔，小莲，喝杯水，喝点水，吐出来就好了。柔柔，这建国纪念日谁也别过！甜甜，没事吧？妈，不是我说你，你就算再看不惯沈怡，你也不能让她去死吧？家里原本好好的，你就是要作。你看看，好好的一个家被你闹成什么样子了？
这里是我家，要滚也是你滚！柔柔，你再坚持一会儿，救护车马上就到。一会儿我去医院给你做个全身检查。妈，你要去哪儿啊？妈，欢，我的欢最帅了。妈，妈，对不起，我不该对你发火。你是要回家吗？我送你。哎，你回去跟爸好好谈谈，你们是夫妻，要过一辈子的。不用了，我们该走了。你谁啊？叶晚堂，叶晚堂，不是叶晚堂，这男人谁啊？我去哪儿，以后都和你们没有任何关系了。叶晚堂，你去哪儿啊？叶晚堂。我要去寻找自己的人生。院长，爸，那个男的谁啊？你这还看不出来吗？你妈跟着一来人跑了！什么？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。周先生，你是不是觉得我特别无情，抛弃了家人独自出国享受？并没有，叶女士，这并不是一张单程的机票。如果您想见他们，我可以安排您与他们在庄园团聚。周先生，你有家人吗？我有个养子，他很优秀，也很孝顺。可我的家人在很久很久之前就把我抛弃了。走了更好，我和他过了30年，我早就不想跟他过了。我说这几天怎么过越来越硬气了，原来是背着我放了大款了。我妈也真是的，都50岁的人了，也不嫌害臊。欢，你们回来啦！柔柔，柔柔，以后你就跟我过，不会再有人欺负你了。儿子，以后柔柔就是你妈。爸，我马上要移民了，我必须拿到孟院长的推荐信，才能进入国际顶尖的医学圈子。沈阿姨是我的病人，如果真成了我后妈，我的名誉就毁了。你这个不吵架，不吵架。周娟，快，孕妇早产，羊水已经破了。小田，坚持住！顾医生，您不能进去，病人情况现在很紧急，请在外面等待。儿子，小田怎么样了？啊？早产。怎么会这样呀？早知道结婚纪念日会变成这样，我就不带小田来凑这个热闹了。现在小田被闹到早产，你们都满意了吧？不气，不气。都怪叶晚堂这个女人红杏出墙，不然我孙子怎么可能有危险？你别打了，您好，我妈不会接的。电话正在通话中，请稍等。心想，
这是申姨，那个不能吃。别抢我的糖，是我的糖。叶女士，怎么了？这不是我的降压药，是维生素片。沈柔的老年痴呆是装的。小田，叶桃，你要去哪儿？小田都被你气得早产了，你要有良心，你就跟我回来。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我儿媳早产了，现在正在康氏医院抢救。康氏医院，这不是康桥夫人赞助的医院？小田怎么样了？妈，叶文涛，你还有脸回来啊？居然给我戴绿帽子！嘴巴给我放干净点，奸夫淫妇！坏女人不许打回来。这男人一身名牌，退休金一定不少。这黄脸婆凭什么能傍上大款？顾先生，你的老情人都戴上金戒指了，还在这里颠倒黑白。我不是，我才是淮安的妻子。你心里脏，看什么都脏。柔柔，你别怕，我不会让这个奸夫淫妇欺负你的。他给了你多少钱啊？让你伺候他啊？岳长你，这药盒里装的是维生素，沈柔的老年痴呆是装的。淮安，这个坏女人在说什么？我怎么听不懂？岳万堂，你为了赶走柔柔，你什么话都往外说。我当初真是瞎了眼了才会娶你。你告诉爸，对了，小乔，我现在终于明白，为什么你会选择一辈子不结婚。因为要看清楚一个人，如果需要花30年的时间，真的太久了。叶万涛，我告诉你，是回家说。你还嫌不够丢人吗？这是我上班的地方。妈，沈怡是我的病人，她是真的假的，难道我还不知道吗？我不管你跟我妈什么关系，但是我妈不可能跟你走。就算你是他的儿子，也没权利阻止他选择自己的人生。妈，我本来不想把事情闹得太难看，是你逼我的。他根本就不是什么有钱人，他就是给有钱人开车的司机。这车怎么跟孟院长这么像？我到医院确认过车牌号，这车根本就不是他的，是孟院长的。什么？叶万堂，你听到没有？你被骗了！你以为你是谁呀？七仙女下凡啊！50岁的老腊肉还招人稀罕啊！妈，你不要再相信这个骗子了，你老糊涂了吗？原来是一个司机呀！我保养的这么好都找不到，还以为这黄脸婆真长本事。啊，这个男人就是宝宝阿姨的老公吗？他们感情真好，之前在家天天打电话呢。沈柔，你撒谎！你为什么要诬陷我？叶万涛，柔柔得了老年痴呆，她的心智跟小孩一样，她的话怎么能作假？啊，我知道了，怪不得我之前回去，她身上总是青一块紫一块的。原来你根本没有好好照顾她，你在家里偷人，你不要脸！我不要脸？你们凭什么这么说我？你给沈柔洗澡的时候，你要脸了吗？这么刺激啊！原来顾医生爸妈都偷人。你们在这听什么？不用值班吗？叶女士，你不用担心，这件事交给我来处理。这辆车的确不是我的，
当然不是你的，我是这家医院的专家。孟院长的车，我难道还认不出来吗？人要脸，树要皮。孟院长好心给你安排一份体面的工作，你却利用职务之便诱拐员工家属，这是犯法的。来，把车钥匙交出来。车钥匙我给不了你，因为这辆车是我买给孟军。你买给院长的？你跟他什么关系？孟军是我儿子。什么？这里没听院长提起过呀。院长的父亲不是很早就去世了吗？你装什么呀？院长的父亲如果还活着，我怎么可能会没见过？你姓庄，院长姓孟，你们怎么可能是父子？你是不是也老年痴呆了？年纪轻，口无遮拦。我看在你是叶女士儿子的份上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马上向叶女士道歉，我可以既往不咎。顾医生，孕妇难产，正在极力抢救，保大还是保小，需要家属签字。儿子，听爸的，保小，孩子重要，保小。保大，我怎么就生出来你这个混账儿子？袁堂，这家什么轮到你做主啊？滚！我还没有和你离婚呢，我就是小天的家属。顾言，小天远嫁到江城，你难道让他永远都见不到自己的父母吗？康氏其他妇产科专家呢？现在是凌晨，其他专家都在外地，来不及调派。爸，你回国了？我记得你媳妇儿徐丽是江氏妇产科首席专家，现在立刻来康氏医院救人。放心，我让我儿子带他媳妇儿过来，他媳妇儿是江氏妇产科权威的专家。你说你儿子是孟院长？你功课做的不少，还知道院长的爱人叫徐丽。够了！顾烨，你真的让我太失望。小郑，管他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没有他，就没有现在的我。夫人放心，我一定安顿好他的下半辈子。你这次回国，除了和他商议继承庄园的事，我还有一件事情要拜托你。夫人，您请吩咐。管堂有一个儿子叫顾烨，是我的干儿子。刚出生的时候我还抱过他，这一晃30多年过去了，也不知道他现在怎么样。这块玉佩的另一半在顾烨身上。我这辈子没孩子，若是你这次回国，考察顾烨品行端正，是一个值得信赖的人，就将我所有的财产都让他继承吧。虽然你是一个优秀的医生，但首先你是一个儿子，一个丈夫。你觉得你妈麻烦，你就抛弃你妈；你觉得孩子重要，你就立刻抛弃为你拼命的妻子。这样做就不怕伤了他们的心吗？你一个臭开车的，你有什么资格教训我？顾烨，你在干什么？院长，院长，你怎么来了？小叶，他真是你院长啊？老孟，这就是前2天你跟我说的康氏顶尖专家，我看也不怎么样嘛。爸，你回国怎么也不提前说一声？院长，他真是你爸。但是你们的姓为什么不一样？因为钟正先生是我的养父。
什么？顾烨，我真是看错你了，你出国的推荐信作废。对不起，院长，对不起，这都是一场误会，我无意冒犯令尊。那封推荐信对我来说很重要，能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？顾烨，我本来看你是个学医的好料子，想举荐你去国外深造，但是作为医生，最重要的就是戒骄戒躁。你还是在国内再锻炼几年吧。周先生，您大人有大量，能不能别跟妈妈死啊？你干倒下的人不是我，是你妈。妈，我错了。苏叶，没错，你道什么歉？是她的错，是这个女人外面偷男人，对不起咱们这个家。你胡说什么？怎么了？仗着你是院长就敢欺负病人家属啊？爸，别吵了。滚！你闹够了没有？你别忘了，现在是谁在手术室里抢救小田？你是顾烨的父亲，对吧？我告诉你，作为医生，救死扶伤是我们的本职，但是为人子女，我不允许你对我爸泼脏水。等着收法院的传票。好，你们才是一家人。叶晚堂，你长本事了是吧？攀上高枝了就欺负我们爷俩？我告诉你，我跟你离婚。早该离了。不要后悔，绝不后悔。这个保姆怎么这么凶啊？我们不要他，不要他！生了，母女平安。生了。老婆，你辛苦了。因为是早产儿，孩子还需要放到保温箱里观察。家属晚些再来探望吧。孕妇走了一趟鬼门关，你们还是先照看妈妈吧。谢谢学长。你不跟去看看吗？不了，看到他们母女平安，我也就放心了。这个病房太拥挤了，已经没有我的位置了。谢谢你啊，救了小田他们母女的命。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您就是叶女士吧？孟院长，我们认识？我们虽然没见过面，但是乔姨在的时候，时常提起您。您放心，以后您就由我们来照顾。人啊，是时候学习英语，为出国做准备了。上学的时候，所有学科里，我最擅长的就是英语。但我已经记不清上一次看英语书是什么时候。本以为阔别岁月的纸张会让我自卑，但至今日发现这本小小的字典，虽比脏衣服轻，却和我的生命一样重。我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宁静，而这树叶冰冷的触感，却比厨房飞溅的油点又烫上几分。舒先生，不好意思啊，那个我刚刚在学英语，没听见。你过来多久了？不久。在学英语啊？水性氧化。啊，我这不是马上要出国了吗？我想着我这一点英语都不会，这样会给别人添麻烦的。
需不需要我教你啊？我跟那盘盘看半天了，叶女士，你一直都没有翻页。那个，我就是随便看看，不用了。如果需要的话，到了庄园，我会请外教老师1对1给你辅导，这样会进步的快一些。好，这个是夫人让我交给你。这是小乔和我。She is very nice. 干什么？不知道啊。叶晚堂，你个穷鬼，帮老外出什么头啊？你完了！康桥，快跑！叶晚堂，你给我站住！康桥，快上来！别跑！谢谢你，还有你英语很好，谢谢。哎，班上同学都叫你小老外，老外都用英文名。康桥是你的英文名吗？我是中国人，这名字是我妈妈取的，她喜欢徐志摩。康桥这名字来自他的诗《再别康桥》。悄悄的我走了，正如我悄悄的来。挥挥衣袖，不带走一片云彩。叶女士，康桥夫人之前一直说，以前的叶晚堂是个明媚开朗的小姑娘。小乔，谢谢你。钟先生，麻烦您重新教我学英语。你又哪儿不舒服啊？昨天我难产，要不是妈阻止，你是不是就保小了？没有的事儿，你别乱想，好好坐月子。爸，你跟妈说了没有？刚才你就是一时冲动。说什么说？我告诉你，这个婚我离定了啊！爸，你们都结婚30年了，这婚哪能说离就离啊？刚才你也看到了，我妈她认识孟院长一家，我能不能在医学界混出头？这次出国是唯一的机会。你跟妈好好说说，这婚咱不离了，让妈给我说说好话。你这个不孝！你让我求这个贱女人啊！我宁愿死在这儿！爸，你做人怎么可以这么自私啊？你为了自己的脸面，连儿子的前途都不管了。我是怎么生出你这个势利眼的东西啊？怎么了？看你妈给你找了个后爸，比我有钱，比我卖相好，就不要我这个老东西了是吧？我为了你把孟院长一家都得罪了，我为的是什么？还不是为了这个家呀！为了家，小叶啊，你是我生的，我了解你，你根本不是为了这个家，你是为了自己的脸面。对，脸面，你是不在乎脸面，要不然你也不会50来岁了，还把老情人带回家。那个金戒指，你别以为没看到。给我混账！给我闭嘴！徐小天，你又发什么疯啊？果然，有其父必有其子。他为这个家操劳了整整30年，现在好不容易能享清福了，还要吸他的血，还把他吸到骨髓里。他也是个人，凭什么操你们这么多钱？你给我滚！都给我滚！滚啊！
想让叶晚棠回心转意，做梦！华，医生已经给我洗了胃，我已经不难受了，明天就可以出院了。哦，没事就好。华，是因为你不开心啦？我没事儿，小天刚生完孩子，容易激动。欢，什么时候我们也要个宝宝呀？孩子？我们都结婚了，难道你不想我们有自己的孩子吗？小豆，你身体现在还没好，等你好了之后再说行吗？等你出了院，我带你去吃江城最高档的菜啊！妈，就知道你最疼我了。钟哥，这可是全江城最贵的餐厅了，要不我们还是换一家吧？听小军说这里的菜味道最好，我难得回国，让他带我们尝尝鲜。那个，你浪费这钱干嘛呀？我这江帮菜可拿手了。这味道呢，一点都不比这个酒店差。我现在就去菜市场买菜。哎，叶爷，您现在是庄园主了，身价过亿，这江城最顶级的餐厅啊，配您的身价都嫌寒碜。好，好，好，那今天呢，全部都由我来买单。你们啊，谁都不许跟我抢。柔柔啊，今天你可以多吃点，这儿可是咱们江城最高档的餐厅，需要提前1个月预订。我是找了金圈的老朋友帮忙订的。哇，你真厉害，认识这么多朋友。叶晚棠，你凭什么能到这里吃饭？哇，那不是咱们家保姆吗？干杯！叶女士，恭喜你重新开始。谢谢啊，但是不用这么见外，叫我晚棠就好了。这8分熟的牛排，你应该吃得习惯。这种特选牛排，你吃得明白吗？柔柔，哇，这牛排真好吃。谢谢。那个，你们先吃，我还不饿。没见过世面，就别来这种高档餐厅丢人现眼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去趟洗手间。你怎么？现在我很意外呢。你都病好了？你是指老年痴呆吗？你果然一直在骗我们，你到底什么目的？我有什么目的？你到现在还不清楚吗？你想取代我？不是想取代你，而是要夺回本该属于我的一切。是你拆散我淮安的。你费尽心思，原来是为了这么个垃圾啊！好，那我祝福你们。你什么意思？我明天会去和顾淮安办理离婚手续。你这装傻子装的也挺辛苦的，恭喜你啊！从明天开始，你就可以做正常人了。叶晚棠，你有什么好得意的？不就是勾搭上了个有钱的老男人吗？沈柔，我忍你很久了。孟院长现在就在外面，我警告你，如果你不想今天被拆穿的话，就别惹我。咱们走着瞧。叶阿姨，你没事吧？
你爸呢？哦，刚才出去打电话了。我的戒指不见了。不着急啊，咱们慢慢找。柔柔，你刚刚去哪儿了？我刚才在卫生间洗手，洗着洗着就不见了，是不是被别人拿走了呀？别着急，刚刚还有谁在卫生间？他。叶晚棠，你是不是拿了柔柔的金戒指？我没有。你撒谎！顾先生，偷窃可不是小事情，说话还请注意。这是我们的家务事儿，轮到你说话吗？我说了不是我。叶晚棠，我知道你一直很想要金戒指，你不记得了？你可是找我要了30年呀。淮安，以后我们也会有的吧？那种东西中看不中用，等咱们以后有了钱再说吧。啊，听说最近房价保值啊？你都多大年纪了，你还玩年轻人这套，你不害臊？没想到我曾期待的美好，有一天会把我钉在了耻辱柱上。你干什么？哎，叶晚棠，你还我戒指，这是夫人送我的。夫人找到了。这怎么会在我包里？叶晚棠，你可真不要脸呀！我不送你就去偷是吧？太好了，我还以为弄丢了呢。帮我带上。经理，是你，叶晚棠，你有什么好得意的？不就是勾搭上了个有钱的老男人吗？叶晚棠，我告诉你，这辈子我都不会送给你。爸。You keep calling me a sad girl. Got it in my head, careful what you're saying. Think you might be right though. 叶女士，您要的东西已经送到了，请签收。你哪里来的这么多金条啊？这不可能！明天是我离婚的好日子，今天大家见者有份。叶晚棠，你哪来这么多钱？我说了，小小的一枚金戒指，我不稀罕。叶晚棠，你得意什么呀？这又不是你的钱。你花样倒是蛮多的嘛，又是拉亲又是送金子的。哎，我就好奇，你倒是看上叶晚棠什么了呀？敢敢堵住自己的嘴巴！耶！这位先生，请你出去，餐厅不准闹事。你有本事！手脏了。谢谢。这玫瑰花是你特意送的？这玫瑰花是你特意送的？蛋糕店老板送的。叶姨，你刚才那架势真是太帅了。乔姨说的果然没错，您就是很帅。周周，你这儿子的性格可真不像你。都30好几的人了，一点也不稳重。知道了，爸。时间不早了，晚棠，你先回去休息吧，房间我已经准备好了。
我还想再去一趟医院。小田他明天出院，我想去看看他。叶姨啊，你儿媳在医院所有的费用由我来承担。那怎么能行呢？你和你媳妇儿这次救了小田，我们怎么都得感谢你啊！叶姨，这都是我的一片孝心，您就放心吧。累了一天了，您也早点回去休息，我也得走了。小丽还在家等我呢。那你慢点啊。妈，你明天真的要和爸去民政局离婚吗？小叶，我和你爸的缘分已经尽了。妈，你以前不是这样的。妈以前是什么样的？你以前一直很温柔，也很勤劳。你总是家里第一个起来做饭。小叶，记得把这个牛奶带上，下课的时候喝啊。最后一个睡觉，收拾厨房。你一直操持着家里大大小小的事，但是你从来没有喊过一声累。小叶，原来你一直都记得妈对这个家的付出，但是你为什么在你爸指责我的时候，却不肯帮妈说一句话呢？妈，我错了，我真的不想你跟爸离婚。刚才看到莫院长陪你回来，我心里很难受，好像他才是你的儿子。小叶，你是我儿子这一点永远都不会改变。但是妈告诉你，女人这辈子不应该为柴米油盐而活。妈，我错了。现在事情闹得这么大，你一走，我的前途就全都毁了。妈，你跟孟院长的关系那么好，你帮我说说好话，写封推荐信，等儿子出了国，一定会把所有的奖金都打给你，我一定好好孝顺你，给你养老。我曾经很爱这个孩子，他也很爱我。妈妈，这是我送给你的礼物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我拿压岁钱买的。他们都说女儿才是妈妈小棉袄，我也要当妈妈小棉袄。哎呦，我儿子真乖，来，妈妈亲一口。记忆很美好，但我的小棉袄已经不见了。儿子，你终究还是长大了，已经不能理解母亲了。你希望小田听到你刚才说的那些话吗？你希望他等到50岁，一边窒息在厨房的油烟里，一边还要帮着老板照顾初恋女友吗？妈，你真要这么绝情吗？小叶，你有爸爸妈妈疼你，我也有爸爸妈妈疼我，只是他们现在已经不在了，就没人能疼我了。只是他们现在已经不在了，就没人能疼我了。妈，你别走。小叶，你之前不都一直听你爸的话吗？怎么现在不听了？妈，我以后什么都听你的。好，那你答应我，等我死了，不要让我和你爸葬在一起，我嫌他恶心。小田，你睡了吗？妈，妈，你跟阿姨说的话我都听到了，我不想让你走。好了好了，不哭不哭啊，妈以后会经常来看你和我的宝贝孙女的。妈，谢谢你，要不是你，我可能就再也见不到我的女儿，还有我爸妈了。没事就好，以后啊，你和我的乖孙女儿一定会平平安安的。
妈，那离婚之后准备去哪儿啊？去一个很远很远的地方。我这么大年龄，离婚的多吗？多呀，怎么不多？这婚姻是自由的，女性也是自由的，不管什么年纪啊，都有选择是否分开的权利。你说的对，我不再年轻，但不代表我要将就。房子给你，存款1人1半，其他的我都不要。早一点签了这个协议，办完手续，早点给你初恋一个名分不好吗？叶晚堂，离婚冷静期有30天，你要去哪儿？我去哪里？以后都和你无关了。我们也曾是别人口中等对的人，没抵挡住这世界的繁华浮沉。你一句删了吧，算了吧，忘了吧，以后再遇见也别相认。原来承诺是在短时间里才奏效，说好的你怎么后悔的？是你的玩笑。晚堂，想去哪里？随便哪里。从这一刻起，我是自由的。我和钟正商量了一下，等和顾淮安的离婚手续全部办完了，再前往庄园。我开始尝试各种新奇的事物。我又看了很多的书，学了更多的单词，我逐渐明白，婚姻的象征不一定是金戒指，而是在这段关系中随时能做自己的勇气。这顾淮安真小气，就送了个金戒指，也不说送个金手镯。你们男人啊，都这样，得到了就不知道珍惜。老婆，疼！你还知道我是你老婆呀？要不是你做生意失败，讨债的都追到家门口了，我至于躲在养老院里装老年痴呆？现在寄人篱下，还要看顾淮安的脸色？我这不是回来？哎，你相信我啊！这次搞过钱，我肯定能东山再起，让你们娘俩过上好日子。嘿，快了，顾淮安这个窝囊废已经和叶晚堂结婚了，这个家马上就是我的了。哎呦，我这不是，哎呀，我老婆啊，就是这把，一会儿不好好犒劳你啊！讨厌。柔柔，柔柔，你在家吗？怎么是空的呀？阿姨，孩子饿了，你快去给他拿奶瓶。阿姨，阿姨，我腰疼。奶瓶在客厅桌子上。徐小田，你干嘛呢？人家大方，孩子又哭了。你不在房间里好好看孩子，你坐在客厅干什么呢？摔倒了。摔倒了就摔倒了，
哭什么呀？一天天的，你连个孩子都带不好。当年我妈可没你这么矫情。熬夜，还是不是个男人啊？我给你生孩子，在鬼门关都走了一趟。你这么激动干什么呀？你不容易，我容易。我明天早上8点还有一场手术呢。那你还喝这么多酒？我想喝，我乐意。恭喜你，你是医生，救得了别人，却救不了这个家。老子挣钱养家还不够吗？带孩子，天生就是你们女人该做的事儿。这日子没法过了。不过就不过。妈，要是你在就好了。妈，你到底在哪儿啊？沈荣，这屋里怎么乱成这样啊？啊，我病了，没力气收拾。病了？你上周还要说给我做蛋糕呢，那冰箱里面现在全是垃圾，你饭不会做吗？我忘了怎么做饭了。走，马上做！你煮个粥总行吧？哎，你疯了吧？你要洗要下水，你不知道？我夜晚他就不会把家搞成这样。你逼我病了，你根本就不爱我。来喽，小叶，妈给你做了你最爱吃的红烧肉，尝尝。妈做的红烧肉最好吃了。你呀，虽然赚钱不行，但做饭也有。老年痴呆，点外卖倒是挺清醒。这老东西刚走，一会儿我要出去弄头发，在酒店等我啊。你是不是根本就没有病？解释。这不是我的，你在说什么呀？继续装疯卖傻骗我，真把我当傻子呀？刚给谁打的电话？说话呀！你不是说你前夫已经死了吗？啊！你弄疼我了。什么事儿？爸，我奖金变少了，生活费当不了了。今后你跟沈医生来谈话吧。你连你也逼我！这家里乱得像个烂人，你一天到晚在家里都干什么了？孩子哭了一下，我刚想收拾。这张卡我收回了，从今天开始，每天的买菜钱微信转账，每一笔钱都给我记账。凭什么？孩子的奶粉、尿布这些都要花钱的。
这个月光奶粉钱就超支了2000，你除了会花钱，你还会什么？这个月光奶粉钱就超支了2000，你除了会花钱，你还会什么？你给外人花钱倒是挺大方的。你偷翻我钱包？这什么饭啊？一顿饭要2万8，这都够我给孩子买20粒罐奶粉了。我和孩子在你眼里到底算什么？难道我不是为了我们的未来着想吗？现在推荐信没了，我怎么一撇？我请人帮忙不需要花钱啊！混血，你果真跟你爸一样，刺到了骨子里。钱我不要了，我不会像你妈一样在这儿蹉跎30年。我带孩子走，从此和你们不在一起。妈，你看上去年轻好多。妈这些日子啊，终于睡了回踏实觉。小野，你平时不是最注意打扮吗？你看，你这领带都歪了。妈，你回来吧，你才走没几天，家里已经乱成一锅粥了。小野，妈不能照顾你们一辈子，你现在当爸爸了，要学会照顾孩子了。妈，我错了。把你的纪念日摘了，明天拿去金店卖了。这是你爱我的证明，凭什么卖？家里存款要见底了，电费要交不起了。没钱找你签期呀？他不是帮着贷款了吗？你偷拿我钱买包是吧？我是病人，需要放松。1周3次的美容院，叶宝堂10年都没去过美容院。叶晚堂省钱，那你怎么不留着他当保姆？你打呀，打完叶晚堂再打我，对吗？都打死算了。现在知道叶晚堂的好了。晚了，他早就不要你了。滚！滚！小田，妈，看你现在过得开心，我也就放心了。你离开家不到半个月，家里就乱了套。沈柔装老年痴呆的事儿被爸发现了，爸好几次都被气得住了医院。人啊，总要为自己的过错买单。但是顾家已经和我无关了。妈，我这次来不是给他们求情的，我是来跟你道别的。我准备跟顾意离婚了，过几天就带着孩子回娘家。小田，委屈你了。妈，我不想像你一样，等到50岁才后悔。你说的对，只要想重新开始，无论什么年纪都不晚。小田，人这一辈子没有谁离不开谁。顾淮安和顾烨是被我宠坏了，你放心，就算他离了我们，他们也能好好活下去。
摇来摇去，摇碎对你的记挂，谁说情人？沈柔，你斗火没关。我忘了。忘了？你每天听面膜都要记得挺准时的。家属按照医嘱来拿药。我害怕医院。沈柔，你装什么装呀？真痴呆还会挑美容套餐吗？你自己回吧，我头疼。沈柔，柔柔，帮我换下绷带。我又不是忘了。喝退焦。降压药，武魂酒。我后悔了，我真的后悔了。骨灰案是你把我带进门的，现在后悔晚了。看一下，这怎么没有碗汤做的桂花糕呀？去年碗汤做的桂花糕甜而不腻，我们家老头子呀，一直到现在都念叨着了。像碗汤这么好的老婆，到哪儿去找啊？陈教授、刘教授，好久不见。哦，老顾呀，碗汤那是个好姑娘，那俗话都说了，百年修得同船渡，1000年才能修得共枕眠呀。你就让她回来看看吧，这里毕竟是她待了30年的家呀。是啊，他昨天还给我打电话了，说他还在考虑。我估计也过了冷静期啊，我们可能就不离了。那好，好。我还最喜欢吃我做的蛋糕了。你来这儿，这是你原来的地方吗？怎么，嫌我给你丢人啊？你不给我体面，你也休想得体面。我可是个病人。老顾啊，真是丢了珍珠捡了葫芦。哎呦，这都糊了，怎么吃呀？不吃了，不吃了，不吃了。他嫌我丢人，我病了还给我做饭啊！不要你就不能学学碗汤的体面？体面？他体面到被你逼得给小三儿洗内裤？你！你说你洗条内裤磨磨唧唧的还没洗完啊？对了，泡杯红糖水醉。柔柔来例假了。哎，内裤我洗不了。叶晚堂，你闹什么呀？
打呀，就像当年你打叶晚棠一样。抱着你的体面过去吧。只可惜没能成为我的白马，没能单膝跪下，没能为你穿上婚纱。失去你的偏爱，现在我才明白，从前那个很爱很爱我的你，还是晚堂做的好吃。只可惜没能成为我的白马，没能手捧鲜花。小叶，爸，你醒了。今天几号了？今天30号。30号。哎，爸，哎，我妈要走。我妈要走了。哎，爸。爸，你差点脑溢血，你现在不能动，命不要了。小叶，你爸这次要认走了，我这辈子就见不着他了。哦，对了，小田呢？你爸在选小田呀？小田也走。爸。爸，爸，爷爷，小军，爷爷，有急事跟你说。这里是天堂吗？我这种人应该下地狱的。怎么可能看到晚堂？淮安，是我。晚堂，年纪大了，你就不要折腾了。你走了，小叶该怎么办？晚堂，你不要走了好吗？只要你回来，我什么错都干。我全都干。淮安，1个月没见，你怎么长了这么多的白发？你知道我为什么看着比你老吗？你总说我是甩手掌柜，我真要帮你做事儿，你又不让。哎，你怎么做事的呀？我新买的裤子都弄湿了。我说了，你什么时候在家？和我穿一样的旧衣服，你就能帮忙了。不行啊，看不起谁啊？帮忙？菜会自己跑进冰箱吗？碗会自己跑到消毒柜里面吗？你有体面的工作，忙的时候经常加班，你却说我在家过着富贵日子。但是你忘了，我在无数个日夜坐在阳台等你到凌晨，将是冬夜，风向刀子。所以，顾海安，我不欠你什么，我也不欠沈柔，我们已经结束了。我们已经结束了。我操！我把沈柔送走，我们重新开始，好吗？今天是他们离婚冷静期的最后一天，顾淮安被沈柔气的脑溢血发作进了医院，知道叶姨要走之后，差点就过去了。是顾爷来办公室求的我。院长，求求你帮帮我，我爸他快不行了。院长，之前是我不对，是我心高气傲，是我心胸狭隘，我已经没有我妈了，我不能再没有我爸。你想我怎么帮你？只有你能联系上我妈，求求你帮帮我，让我妈再见我爸最后一面。这孩子现在知错也不算晚。是啊。顾淮安，你说的话很好听，
只是你做的事真的很难看。其实你也没有那么爱他，你爱的只是20岁的时候为他打架的自己。再见了，顾海安，好好活着。我们折腾了多少上天的缘分。小乔，我来看你了。夫人，我把您的朋友带来与您团聚了，您安息吧。小乔，你看到了吗？我们的心愿都完成了。康桥，康桥，婉堂。康桥，你要转学去哪里啊？我要去很远很远的国家，叫英国。妈妈带我去见爸爸了。婉堂，我爸爸没有抛下我和我妈妈，他在外国，因为太远太远了，他好不容易才找到我们。太好了，那我以后是不是都见不到你了？不会的，我要赚很多很多钱，我赚钱你来花，然后再给你在那边买一个庄园，把你接过来，我们姐妹2人一起在庄园养老。好，那我们以后都是老富婆了，永远都不分开。爸，你跟快点，这里是国外，别走丢了。小叶，你说你订的什么破酒店啊？一晚上用了我半年退休金。爸，这是康氏集团旗下的酒店，都是华侨，会说中文，你住的也舒服一点。再说了，好不容易出次国，别钱不钱的了。你儿子论文在国际论坛上火了，咱们出国庆祝庆祝。2位请出示一下证件。夫人的信物。顾先生，您是我们酒店最尊贵的客人，顶楼的总统套房已为您准备好了，您所有的消费都由我们酒店承担。您是不是认错人了？儿子，这家酒店透着邪性，要不咱们换一家？爸，人家慧眼识珠，知道你儿子是个人才，说不定这次能出国移民成功。你还想着移民啊？不要女儿了？哎，开个玩笑嘛。婉堂，庄园酒店的人来电，您的儿子和丈夫到英国了。好久不见啊！走，去看看吧。康氏集团明晚有庄园酒会，特邀您主讲国际医疗创新。知道了。爸，这英国佬终于知道什么叫做人才了。听说这个百年庄园3年前来了新的主人，只要能在这次酒会上拿到支持票，就能够见到他。你呀，先去了再说吧。哎，儿子，咱们爷俩这次出门在外，你可不能给国家丢人啊！放心吧，爸，我一定为国争光。祝你成功。各位同胞，我很荣幸能够站在这里。我和我的团队在3年期间完成了27项专利，其中在消化道肿瘤微创术式方面取得了全新的突破。顾医生年纪轻轻就能取得如此成就，想必是出生在医学世家。不，我出生在一个普通的家庭，我的父亲是普通的工薪阶层，而我的母亲她……请走 VIP 通道，闲杂人等你清场。婉堂。
晚唐，哎，你别拦我，前面那是我老婆。先生，你认错了，前面是夫人。什么夫人？就是这个庄园的主人。什么？您的母亲一定是位很优秀的女士吧？能培养出你这么优秀的儿子？她只是一位普通的家庭主妇，但是她是一位伟大的母亲，是我最爱的母亲。她是我见过最坚强的女人，为家付出所有，却毫无怨言。她美丽善良，勤劳贤惠，是世界上最好的妈妈。如果还有机会，我想跟她说，我很爱她。顾远，妈，妈，真的是你吗？小叶，是我。晚唐，晚唐，你时别3年，三人再见，却是意外的相见无言。Hello, Alice. How are you? 我得知沈柔和她的前夫最后因为偷税漏税以及诈骗罪被送到了监狱。顾叶浪子回头，小田1年前和他复婚了，而顾怀安又当起了富贵闲人。而我祝大家都能收获属于自己的幸福。